大家好，这里是 KTV 频道。今天是我们学术演讲录的第105讲。今天我们想谈的这个学术问题呢，是中共的第一代领导人是不是曾经提出过支持台湾独立？这个问题现在最近这些年来一直被海外媒体和自媒体上所热炒。从台岛上的一些民进党的台独这些大佬们，到在欧美，甚至在中国国内的非常多的一些大咖们，都在热衷于肯定或否定这个问题啊，甚至在这个问题上引起争议。我很留心观察了一下，从国内到欧美，到台湾。而现在呢，似乎倾向于说，毛泽东为首的中共第一代领导人是支持台湾独立的，这样的主张，可以说是最近这些年来，一个流行的观点啊，popular point，一个流行的观点。那么，我们不必谈我们对毛泽东的认识啊，因为毛泽东他这个人，是一个枭雄，说了不算，算了不说，非常狡诈的，翻手为云覆手为雨是这样的人，所以他说出支持台湾和不支持台湾的话，你都不必当真。但是，非常多的人热衷于在这个问题上，所谓的深挖，所谓的鼓噪啊，试图制造一个是中共第一代领导人，比如毛泽东。比如刘少奇，比如周恩来等人，他们曾经是最早的主张台独，真的如此吗？我们做历史学研究，尤其不能带入现实政治情绪，更不能带入感情因素，必须得如实的还原历史真相，解读原始史料，你既不能增加它的内涵，也不能减少它的内涵，尤其不能把自我的政治主张增加对史料的解读当中。那么，我考察了国内、台湾、欧美的，提出说毛泽东等第一代领导人是支持台独的这样的文章跟论著，我看了一些，我也给一些台独大佬们直接去信，跟他们展开探讨，我把我的观点写出来，希望听到他们严厉的驳斥，或者不管是逻辑学上的，还是观点上的，还是史料学上的，我希望他们能够指正我的误解，拿出坚硬的、强有力的史料，指正我的误读，我们共同还原一个历史真相。但是很遗憾，到目前为止，他们无法说服，所以呢，这就是我今天要展开这次学术讲座的原因啊，请见视频。有最近一年来，大家经常看到海外自媒体跟报纸、杂志、新闻平台上网站上有大量的大咖们和文章炒作一个问题，说是中共第一代领导人支持台独。台独是中共首先支持的等等。那么最近大家也看到，这个中共两会上已经把过去的和平统一、和平两个字去掉了，而且最近的中共一直在台海附近耀武扬威，继续炒作金门事件。显然目标所指似乎已经正在越来越清晰地指向武统。那么，我们就需要认真考虑一个问题，就是中共第一代领导人是不是真的支持过台独？那么，这里我特别说明一下我是尊重历史真实的人。我今天这个节目，可能有些人听完以后要失望也有些人可能会感到很得意，这没有关系因为我发表的是我个人的研究成果。那么，节目制作完以后，效果怎么样？目的是什么呢？由大家自己去评判。但是
我们绝不能违背历史的真实啊，这是我们这个节目一个最基本的立足点。好，接着谈啊，究竟中共第一代领导人是不是公开的主张过、支持过台独？因为最近20年来，台湾的去中国化、搞台独、图谋达到搞独台、图谋达到台独的目的，这个趋势的确是越来越严重。那么，这种严重去中国化当中，就出现了一些台独大佬们发布了一些耸人听闻的主张，比如最著名的啊，史明老爷子啊，这是2019年才逝世的，整整活了103岁的真正的台独教父。现在的学者都应该说是他的徒子徒孙了啊，你比如说台北教育大学的台湾文化研究所的教授李晓峰啊。那么，从史明老爷子到李晓峰教授，他们在很多场合和论著中都曾经主张说，中共第一代领导人就支持台独。这个观点是非常的耸人听闻，而且在制作此期节目之前，我认真查看了国内相关的论文数据库和国内的一些大的网站上，我遗憾地发现没有任何人触及这个问题，没有任何人敢回答这个问题。那么刚才我说了啊，我们作为一个追求历史真实的节目啊，我作为一个历史学教授，我是要依据对原始史料客观公正的解读来回答这个问题。我既不想偏袒大陆第一代领导人啊，也不想偏袒台湾，更不会去偏袒日本或者美国啊。但是看过我节目的人，大家知道，我个人是欢迎一个自由民主的中国，一个自由民主的台湾继续存在下去啊，这是我个人所谓的政治主张吧啊。但是面对历史，我们必须得认真回答，是不是第一代领导人支持过台独这个问题啊？刚才我说了，台湾的一些台独教父，从史明老爷子开始，多次场合主张说，中共第一代领导人毛泽东、周恩来、朱德，甚至刘少奇等等。甚至包括台湾共产党早期创始人，他们都支持或提出过台湾独立的主张，啊，因此他们认为台独的根子在毛、周恩来这一地痞和中共啊第一代领导人手里，而不是台湾。很遗憾，我认真的核对了，从史明老爷子开始，全部的台湾的台独教父们的主张和他们给的证据。也核对了所谓的中共第一代领导人每一次谈到台湾问题上的全部发言，我也查阅了原始报纸讲话啊，原始档案文件，核对以后，经过我的仔细梳理跟分析研究，今天我认为我可以对这个问题做出客观、公正、负责的答案。首先，这个问题最早产生在1928年4月15号。当时上海法租界正式成立台湾共产党，他们提出的政治大纲有啊，第二点是台湾人民独立万岁啊，第三点是建立台湾共和国。那么这里有个大前提是，这么主张是因为1928年4月15号台共成立之前，台湾依然是日本的殖民地，因为根据马关条约的规定。台湾已经是割让给日本了，已经属于日本领土或者是准日本领土啊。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台湾共产党在上海成立的时候，1928年4月15号决定提出台湾独立这个纲领。请注意，台共提出这个纲领，成立台独共和国，台湾人民独立万岁，完全指的是台湾独立于日本军国主义的统治。不要理解错啊！不要扩大这个概念的外延内涵，也不要误解这个概念文化背景，这个啊，这个特殊的 special situation and great bad pride 啊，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呢，我请史明老爷子已经死了啊，那么我就请现在台北教育大学的台独的理论大咖李晓峰教授啊，请你认真的考察一下。特别是如果看了我们这个节目，欢迎你跟我讨论啊！
我的这个解释对还是不对？还是你解释错了？你在误读，你在没有考虑这个观点指出的文化背景啊。那么，台湾人民独立万岁跟建立台湾共和国，请问是在大清朝的基础上建立的？不是，大清朝已经不存在了，是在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基础上建立的？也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还没有呢啊，20多年以后，1949年才有。因此，当时台湾是属于日本的，跟中华民国也没半毛钱关系。那么，正是在这个意义上，台共成立，提出台湾人民独立万岁，成立台湾共和国，有错误？难道不正是主张台湾要从日本的统治下独立吗？是这个意义，对不对？第二个解释是，斯诺在《红星照耀中国》。1936年7月16号，斯诺跟毛泽东谈话说：“中国人民是否要从日本帝国主义手中收复所有失地呢？”毛泽东说：“不仅要保卫长城以南的主权，也要收复我国全部的失地，就是说满洲必须收复。”往下看，注意，毛泽东说：“当我们收回中国的失地，发生统一之后，希望朝鲜人民热烈挣脱他们的帝国主义的压迫。”我们也热烈支持他们争取独立的战斗，这一点同样适用于台湾。请注意最后一句话啊，就是说希望台湾从日本帝国主义枷锁中挣脱出来，因为台湾跟已经灭亡的清朝、跟尚未建国的中华人民共和国、跟已经建国的中华民国这三者没有任何关系啊。所以毛泽东这句话没有一点是所谓毛泽东要支持台独，要支持台湾从大清朝独立。台湾从中华民国独立，台湾从中华人民共和国独立，这么理解完全是误读啊，不存在这个概念，完全是在搅浑水，台独教父啊！所以，我们做学术研究的人要认真的、严肃的面对史料内涵跟外延，既不能扩大，也不能缩小，要忠实于原始档案。那么，在上述基础上的分析跟讲读都不能够。超出原始概念的内涵跟外延，而恰恰史明老爷子到现在李晓峰等人，到国现在海内外的一些所谓大咖们，甚至所谓的啊法轮功的一些所谓的引号的学者们啊，他们也在主张老毛中共第一代领导人知识态度，恰恰犯的是这些错误啊。我们再看第三点。1947年3月8号，《解放日报》发表毛泽东在延安的讲话，被很多台独大佬们所引用。那么，我们看毛泽东是怎么说的呢？他说：“我们中国共产党所领导的武装部队完全支持台湾人民，反对蒋介石跟国民党的斗争。我们赞成台湾独立，赞成台湾自己成立一个自己要求的国家。”我还是请各位注意，这句话的意思是反蒋、反国民党。换句话说，你们可以从中华民国的土地上独立出去，而不是从中华人民共和国认可的土地上独立出去。毛泽东这句话的严格的限定就是这个啊，这句话说明的非常清楚。毛泽东鼓励台湾人民造蒋介石和中华民国的反啊，希望台湾从蒋介石国民党的独立中统治中独立出来啊。还，他其实是把上一个阶段的主张台湾从日本占领下独立跟建国，发挥到台湾从中华民国的统治下独立跟建国，从来没有说过允许台湾从中国、从大清朝、从中华人民共和国独立跟建国，这是最核心的问题。基于同样的理由，我们再看1941年6月16号，周恩来在《新华日报》上发表的讲话，他说。我们应该赞成支持印度南洋地区民族解放运动，同样，我们应该同情支持朝鲜、台湾的反日运动。看见没有？他依然是站在反日的角度上说的，没有其他含义。1945年5月1号，《解放日报》中共七大召开前，报纸发表了文章，标题是“台湾等国祝贺中共七大召开”，明确地说，台湾等国恰恰指的是。在日本统治下，在中华民国统治下，寻求独立的国家跟地区，就包括台湾等国，也就所谓的台湾国啊。
完全是认可他们是为了脱离日本统治，脱离中华民国统治，这个意义上才出现所谓的台湾作为一个独立的国家，中共认可，是这个意思。所以，我们解释完以后，就可以发现，如今的台湾立法院，尤锡坤等人到处散布台独言论，大量引用台湾教父史林、台北教育大学教授李晓峰等人的上述主张，完全是误读。可见，他们对中共第一代领导人的讲话是恶意歪曲跟误读，增加了原始档案的内涵跟外延。所以，我们今天对这个问题的结论就是。第一，我结论就是，我相信中共第一代领导人所主张的支持台湾独立，指的是台湾从日本帝国主义下的独立，从国民党统治下的独立，而不是从清朝、从中国、从中华人民共和国角度下的独立。啊，中共第一代领导人说的"台湾独立"这四个字，和台独教父史明、李晓峰等人的主张。甚至李登辉的主张，甚至蔡英文、陈水扁、尤锡坤的主张没半毛钱关系，因为他们主张的是台湾从如今的中华人民共和国未管辖的领土上独立啊，这是有本质的区别。他们篡改了中共第一代领导人的内涵跟外延，然后把台湾独立的主张祸水泼到毛泽东为首的中共第一代领导人身上。那么，回给了复说几句啊，附带说几句啊。我支持台湾民主自由，我也支持大陆的民主自由。我们反对中共的暴政，尤其是习近平王朝。但是，我们绝不能篡改历史。中共第一代领导人没有任何人主张和支持过台湾从中国、从清朝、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领土上独立。中共过去第一代领导人所谓的台湾独立，包括台湾共产党，都是指台湾从日本的统治下独立，或者是台湾从国民党的统治下脱离出来独立，仅此而已。因此，请不要扩大这个概念的内涵跟外延，尤其需要掌握这个主张的背景跟具体的使用场合啊。那么今天这个结论，刚才开始我就说了，我不为中共站台，也不为日本、美国、台湾站台，我们为历史站台啊。那么你们愿意继续主张说台湾独立，我不表示反对，我表示乐观的观望。你说我支持也 OK，没关系，但是绝对不能扭曲事实啊，就是说。你可以说这是史明老爷子首先发明的啊，蔡英文、尤锡坤发明的都 OK，但不要把这盆祸水泼到中共第一代领导人身上，他们的原意不是这个。我们做历史研究的，就是恢复历史的本来面目。谢谢大家。在本节目结束之前，如果您感到满意，请订阅本频道。您的订阅就是对我每天努力制作节目的最大支持。让我们一起传播真相，了解世界和中国真实的历史文化和现实政治的进程。谢谢大家观看。